華美博物館之友隆重宣布，今年度歷史替造者獲表揚嘅六位個人同埋機構名單。佢哋對於美國主流華人社區具有傑出嘅貢獻同埋影響。呢六位獲獎者將會應邀出席九月二十五號喺洛杉磯市 Bonaventure 酒店舉辦嘅第十八屆歷史替造者年度頒獎晚會。而今年晚會嘅主題係華美十載，未來十年新方向。 喺记者会上面，华美博物馆之友会邀请咗城宝利集团总裁兼首席执行长许坚先生担任今年颁奖晚会嘅荣誉主席。许坚曾经系二零一三年度历史缔造者嘅得奖人。华美博物馆之友會,会会长袁桂明博士表示，佢衷心感谢许坚先生同城宝利集团嘅长期支持，令到大会有机会表扬社区杰出人士同埋机构喺唔同领域所作出嘅成就同埋贡献。 佢坚表示，佢好荣幸获邀担任今年度颁奖晚会嘅荣誉主席。今年接受表扬者嚟自社会唔同嘅领域，正如美国多元族裔一样，各展所长，相辅相成，共组和谐安乐嘅社会。华美博物馆保存咗美籍华人珍贵嘅历史，为各族裔同埋华人子弟提供认识历史、了解历史、传承历史嘅机会。 这次办活动的意义呢，是为了华美博物馆的筹款，而这些得到的款项，将来都除了，呃，给这个博物馆呃正常的运营运开支以外，还有它的矿扩建工程。那我觉得，在这个，呃，这个时时间呢，我们华人都要团结起来，支持我们的历史，支持我们的文化，让主流社会也知道我们的历史和文化。 华美博物馆二零一四年度第十八届历史缔造者获奖者分别系谢明班获刘成威法官远见奖，胡信班获吕国芳博士终生成就奖，骆锦明班获杰出国际企业奖，玫瑰江纪念公园获得杰出企业领导奖，香港东华三院获得人道主义奖，黄玉津同埋姚琴珠获得杰出领导奖。天下卫视记者汪心怡采访报道。